好浓的酒味儿。嗯，一定是胡大哥来了。除了胡大哥啊，还有谁能够成天与酒为伍啊？嗯。老酒鬼。哎。怎么会是阿布呢？阿布。阿布。阿布。啊。哇。喝那么多。他为什么喝那么多酒呢？该不会是为了秋心吧？哎，那秋心呢？阿布。阿布。阿布。嗯。哎。该我了，来啊，三斤酱，五块一升，我输了。好了好了，你睁开眼睛看看，我是谁？熊猫还在干嘛？楚大哥，你回来了。那都治好了？当然治好了，要不然怎么听得到你那么多醉话呢？哎，坦白告诉楚大哥，究竟为了什么把自己灌得烂醉如泥的？啊，我没事。哎，楚大哥，你回来了。啊，秋心，阿布他到底怎么了？啊，哎，哎，秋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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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为了秋心。哎，秋心，哎呀。为什么要这样对阿布呢？不是为什么嘛？不是的，小姐，我秋心，我知道你喜欢秋心，但是感情的事需要两情相悦。阿布武功虽然差一点，但是人品不错啊。对呀，他聪明机灵，又讨人喜欢，你又何必拒人于千里之外呢？蓉蓉姐，我天涯何处无芳草啊！一个男人只要能扬名立万，还愁讨不到老婆吗？秋心，一个懂得争取幸福的女人呐，宁可接受一个喜欢自己的男人，也千万不要嫁给一个自己喜欢的男人。对呀、啊，爱是男人生命中的插曲，却是女人的全部啊。嗯，你就试着去接受他嘛，也许啊，他会成为你理想中的男人哦。对对对对对，秋心，哎，这要我怎么说嘛？想要做一个男人呐、啊，要拿得起放得下。所谓儿女情长，英雄气短，唯有真正的男人才能够称得上是英雄。你当然一定也想当英雄，我说的对不对？想要做一个英雄啊，并不容易，要忍人所不能忍，要行人所不能行。你找我什么事？联姻行动再次失败，跟我回去领罪吧。这是你自己找的人不济事，怎么可以要我一个人负责呢？要不是你的消息不确实，要不是上官无极中毒杀出，我也不用像见不得光的老鼠，顶着寒冷的夜风来到此地。可是，你敢抗命？不敢。我以为我以前教你的，你都忘得一干二净了。这就是你的住处。嗯，那我平日要做些什么？很简单，服从。服从？就是我叫你做什么事，你就必须毫无犹豫地去做。哼，那如果你叫我去死，我就得去死了。没错。莫名其妙，我才不干呢。嘿，啊，你放手！不准走！你凭什么来我？因为从主上救你那一刻起，你的性命不再属于你自己了。原来他救我是有目的的。所以我劝你，还是老实一点，对你有益而无害，否则的话，你是自讨苦吃。哼，笑话！
我敢冒恶毒的名义从妓院跑出来，我还怕你们这些人啊？放手，放手啊！你，放手！舍不得你，你让我跟狗一样听话，我才不干呢！放手啊！放手啊！你怎么样？想通了吧？我打你。好，很好。记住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必须接受一连串严格的训练。下了蒙汗药，喝了让人丧失心智，不相信你喝喝看。至于对付男人的武器，最重要的就是女色。请代我向主上求情。可以，不过。不过什么？我有什么好处呢？只要不要让我回去，做牛做马都可以。哦，的确，外面海阔天空的，可以任你遨游，而里面的日子却很难挨。可是，我没田又没地的，要牛要马做什么呢？其实，我真正想要的，是你的人，而且，我一直无法忘记，尤其是你身上的那股香味。如果你答应了我，我可以请求主上再给你一次机会。我就知道你不会反对的。谁？胡媚儿，你是不是想揭发我的身份，替你的矮鬼老公报仇啊？不错，没想到撞破你的好事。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闯进来。囚禁，他已经识破你身份，你还不动手？嘿，自找死路。你的事我会跟主上说，不过你得在五日之内取得楚留香的血衣，否则谁也保不了你。什么声音啊？好像是婷儿的声音啊。楚大哥，我们去看看。我也去。楚大哥，人家刚刚要去买菜，就看到。是。楚大哥，有什么不对吗？他就是胡媚儿。胡媚儿？
那不是高大光的老婆，曾经算计过你的那个人吗？不错。他怎么会死在这里？莫非吴梅尔又想来陷害楚大哥？我觉得不太可能。何以见得？因为高大光他是死在江里，这表示他们夫妻俩想要离开此地才会被杀害的。如果这假设成立的话，那胡梅尔来这儿的目的是想跟楚大哥吐露些什么？我有一个不一样的看法，或许高大光是被他的旧敌所杀，死了以后才被扔到江里的，也说不定哦。这不，我比较赞同无极的说法。为什么，楚大哥？因为你忽略了一点，胡梅尔是被人勒毙在江畔。你们想想，在达里比斯当时闯下了多少的罪过。我记得他不仅勒死了哈里发还有神婆，若不是他机智诈死的话，恐怕也是难逃毒手。因此我敢断定，由于高大光的死，胡梅尔想要报仇，但是又不是主使者的对手，于是他就化妆为卖茶叶蛋的老太婆，深夜前来揭露内幕，但是不幸被对方发现，被人勒毙于江畔。楚大哥说的对耶。而且我感觉到这个使用钢丝的杀手就在我们的四周，所以大家要随时提高警觉。哟啊，包玉婷。走走。请问香帅住在这条船上吗？哎哎，香帅，你果然在这儿啊。好，包打听，我正想找你。干嘛？催问胡妹儿的下落啊？不是，我想告诉你不用再找他了。怎么，你已经找到了？他已经死了。死了？怪不得我到处找不到他。我就是要告诉你啊，我实在是爱莫能助。啊，那你还欠我们楚大哥一个人情了。嘿嘿，这世界上啊，什么都可以欠，唯独人情再不可以欠。香帅，你还想知道什么？你尽管问吧。啊，胡媚儿一死，这条线索一断，到底谁要我的血？哎，那个使用铁砂掌的人，不也想放我的血？我想请问，在江湖上是哪个门派擅长用铁砂掌？哦，楚大哥，这个问我就可以啦。哦，对，铁砂掌呢是少林72艺之一，是属于软功阴劲。在180年前，由一个俗家弟子楚汉鼎习得，在开封授徒，取名为铁掌门。姑娘道其武林之事如数家珍，想必你就是有武林字典之称的李红秀吧？没错，就是我。那你知不知道铁掌门的现任掌门是谁？武馆的地址又在什么地方？田永浩，年近七旬，是铁掌门的第四代掌门人，在他35岁的那一年继承掌门之位，仍然在开封授徒，现在的弟子有5100多人。你讲的都没错，可是你却不知道他在半个月前已经返回了故里沧州，准备在5日之后金盆洗手，从此不过问江湖之事。口说无凭，有何为证？哎，嘿嘿，这是铁掌门给我的请帖，香帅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不妨持铁前往，我相信铁掌门一定会亲自款待。包打听不愧是包打听啊。嘿嘿，那还假得了，如果没事的话，帮我先告辞了。哎，请留步。还有什么事吗？我还想再打听一个人。哦，可是我的酬劳是很高的哦。只要打听得出来，多少钱照付。爽快，什么人说吧。此人是个杀手，是专门以钢丝来取人性命。钢丝？为何挡我的去路？
你就是包玉婷。没错，我就是如假包换的包打听。怎么，你有买卖找我？我生平最讨厌多嘴多舌的人。哎，老兄，我到底哪里得罪了你啊？你明说好了，我保证下次绝不再犯，请你留给我一条生路吧，好不好？来不及了，请你高抬贵手。说出去的话如同泼出去的水，你收得回吗？说出去的话如同泼出去的水，你收得回吗？不要，老兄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就放过我吧。要怪就怪你话太多。亮子，亮子，哎呀，什么事大呼小叫的？亮总，高总不要捅，押运的红货在五岭出事了。哦，高亚男人称青凤女剑客，在江湖上鲜有对手，怎么会栽在小毛贼手上？哎，这要怪吴少强那个家伙。半天的路，大家都累了。前面有个茶棚，我们休息一会儿。也好。停！大家把飙车停在旁边，到那边休息一下。哎，快点，快点啊！哎，老人喝个茶吧。哎，客官，请坐，请坐。今天要多喝两杯。茶来了。哎，这什么鬼天气啊？刚刚立秋就好像冷起来了，这叫做立秋凉飕飕，金秋热到头。你别看这几天天气特别凉，再过几天啊还会热的了。哎，喂，徐武，你们在聊些什么？没什么。哎，坐坐坐。这几天啊有点冷，如果有酒喝啊，暖暖身子就好了。哥哥，我们这边有酒，要不要来一点啊？有酒啊，来一壶。哎，对对对，来一壶。哎，等等，小心有诈。不会吧？老弟，总镖头说的没错。哎，伙计，酒我们不要了，你去忙你的。哎，来来。哎，老板，给我们上碗白酒啊，快点。上碗白酒。哎，他马上来，马上来。哎，请喝，请喝，请喝。来，哎，这个是好酒啊。来，喝。你看他们喝的也没事啊，就让我们喝一碗吧，喝一碗就好。好吧，就只能喝一碗，可别误事了。是。哎，老板，来壶酒。来一壶吧，快。好，就来了。来，快点，快点，来，好酒啊！哎，我不喝。你慢慢喝。哎，总镖头，喝一碗吧，可以暖暖身的。你们喝吧，赶快喝，喝完好赶路。守住飙车。是。小娘们，你今天喝不喝？你都走不了了。原来你们是一伙的。没错。他就是我们五虎岭大王包三雄。区区我呢，这是他们的军师殷子春。哼哼，乖乖投降吧，否则我就……你别痴心妄想了，我们。你酒里面放什么？蒙汗药。你们好卑鄙！卑鄙！哼，小姑娘，你只要一个人为我守住这把刀，我就无条件放你过去。
这话可是你说的。快来吧。你念中了本大王的迷魂散，马上折送我的牙袋夫人了。由于当时我喝的比较少，所以并没有晕。原来你们不是失手，是着了人家道了。杨总，那现在我们怎么办？咱们要夺镖救人。是。哎，客官请。客官，您要点什么？一坛女儿红，两碟小菜啊。啊，是。那个人身上没钱，别把酒卖给他。谁说的？我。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老臭虫啊。哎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我要去沧州。到沧州干什么？我去沧州参加铁掌门的金盆洗手，顺便去查访凶手。我有空，哎，我跟你一块去。好。哎，别急嘛，那酒菜还没吃完呢，我们吃完再走嘛。好吧。胡大侠，我就知道你在这。什么事啊？我们老板请你回去啊。请我回去？我要喝酒。别喝了，总镖头被人家给绑架了。啊？有人会绑架他？你还笑？快去救高亚楠，我在城东等你吧。嗯，好吧。走。哦呦，又白又嫩，嗯，哦，香啊！喂，哎，你这个死胖子，你要干什么？哎，你已经是我的牙仔夫人了，还说什么劲儿啊？你说什么？大王，他听我啊！什么？哎呀呀呀呀！臭娘们，你竟敢听我们大王啊！啊，你不要命了？来呀、啊，把架起来！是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他不知道我们要他干嘛？告诉你，我们大王要霸王硬上弓。嗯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敢乱来的话，我就咬舌自尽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使不得，使不得，这使不得，快点叫他们退下！退下！大王，这娘们这么凶啊，干脆把他宰就算了。你懂个什么鸟啊？这戏子越烈的马，骑起来越过瘾啊！李师爷，你给我搞定！大王，开什么开？哎，我看了咱们就别研究了，干脆啊杀上芜湖岭，把那姓包子给抓出来，大卸八块，为敌方除害啊。我不赞成。你要怕死的话就不要去啊，没有人勉强你。哎，别误会，我们不是怕死，芜湖岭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，如果我们要拼，胜算不大。这值得考虑。考虑？还考虑啊？好，你们再考虑啊，我看你们被劫的那批红货早就被人卖光了。嗨，瞧瞧你，比我们还急，舍不得高亚楠呢。嗨，真好笑，谁要喜欢那个母老虎啊，我是求之不得，怎么会舍不得他呢？哼，我不跟你抬杠。快想法子吧。哎，俗话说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，想不到我们这一大堆人呢居然敌不过半个诸葛亮，还想夺镖救人呢。老臭虫在就好了，他鬼主意最多了。他现在哪有时间呢？他
他要在铁掌门门主田永浩金盆洗手之前查出谁使用铁砂掌，所以啊，一刻都不能停留，赶去沧州了。哎，真伤脑筋。哎，我有一个法子了。哎，有什么好办法？快说出来啊！哎，咱们就干脆再来一次镖，让包山雄劫。你呀，是头发上贴膏药。嗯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有毛病啊！哦，一次被劫不够，还要被劫第二次啊！你不是有毛病是什么？你能不能把话听完之后再说啊？我是说，咱们啊，先藏在镖箱里头，等到半夜啊，我们再出来杀他一个措手不及。哎，教主，这是一个好办法。这万一被撬开来怎么办？咱们就跟他拼了。胖子，长得又胖又丑，想娶我当压寨夫人，你门儿都没有。天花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为你守身如玉。假如真的发生不幸的话，我一定会殉节而死。不行，假如我死的话，天花一定活不下去。我不能死，我一定要想办法逃出去。喂，你们里面的人都死光了是不是？有没有人呐？喂，哎呦，小姐，我听说你不吃不喝的绝食，哎呦，可把我急死了。你是谁啊？我死不死跟你什么关系啊？哎，怎么会没有关系呢？啊，我是王妈，是这个飞虎寨里煮饭的婆子。你想，你要是绝食自尽，不但毁了你自己的幸福，就连我们大王的美梦啊，也都给破灭了。你说有没有关系啊？哎，我个人幸福有什么关系呢？最可怜的是我家里还有年迈的双亲等着我奉养。爹，说的是啊，俗话讲啊，这好死不如赖活着。再说你嫁给我们大王，可不是赖活着，而是风风光光的活着。日后啊，你们一家人还有团聚的日子，你又何苦要自尽嘛？我，哎，好了好了，这女孩子家脸皮薄，这不说话是同意喽。好，我这就去通知我们大王去啊。哎呀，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！好了好了，不用说，我都看见了。哎呀，这好，赶快下去，有重赏。啊，谢谢大王，谢谢大王。哎，大王，我在劝降自尽，不错吧？嗯，好，的确好。哎，一姐，那下一步该怎么办呢？下一步嘛，挑选黄道吉日，马上完婚。嗯，马上完婚。嗯，好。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。大王可真有福气。可不是嘛，好一个如花似玉又会武功的美娇娘啊。军师爷，拜堂了。拜堂了。吉时已到，参新娘。哎，大王，不可以，不可以啊！哎，可以，这是关系啊！等拜了堂之后再看嘛。哎，拜堂，哎，拜堂，拜堂！新郎新娘就位，一拜天地。大王，好消息啊！大王，好消息啊！哎，这个兔崽子，但大王正在拜堂，当然是好消息了，又来报什么？不是的，在下是说山下有个镖队经过，好像知道大王今天是大喜之日，特别来送贺礼的。好，说得好，说得好，兄弟们，拿下我，
是。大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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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您不拜堂做什么了？做什么？先到山下干他一票，回来再拜堂也不迟嘛。哎呀，大王，其实是不能错过。况且，我们最近没有接到什么消息，所有标队要经过我们这儿。我看呐、这里面一定有诈。殷师爷，你放120个心，要是给人砸手的话，我马上回来澄清。哎呀，大王，可是及时错过会倒霉的。怕什么？要怕还敢强盗啊？哼！兄弟们，随我下山，一起接贺李俊。前面朋友是老何吗？咱们却是县上的，我们是镇远镖局，请朋友高抬贵手让过，以后我们镖主亲自登山道谢。哼，我不管你们是神上的还是县上的，镇远镖局还是镇境镖局，本大王今日澄清，缺少贺礼，你们留下镖银，放你们条生路。朋友，莫非说的是外行话？哼，我要是外行就不干这个了。这么说，你是非劫不可。就在秦王老子来了，叫场不误。兄弟们，上！上！上！走！快！别跑！不要追了，本王还等着成亲呢。大王，情况如何？哎呀，人走运，马走镖，本大王运气好，全家也挡不住啊！真的，大王，你已经得手了？那当然了，他们一看到本大王啊，吓得屁滚尿流，没两三下，全都给吓跑了。哦，这么说，大王你得手的很容易了。哎呀，不用吹灰之力，怎么样？嗯，这里面一定有诈。嗯，有诈。大王，第一，这镖队来得太突然，我们并没有得到什么消息。第二，太容易得到什么，我想他们这里面一定有诈。兄弟们，是，开枪，是。哎呀，哎呀，哇！哇，马蹄子，马蹄子，好，哎，好，不错不错。兄弟们，抬到地窖。是多亏你的珠宝，我则难混上来了。哎，别乱丢啊，让我少损失一点啊。哎，等他们喝醉了再出去，给他来个措手不及。